大家好，在中午的这个时刻，你有没有感觉到温度的感受跟昨天相较之下已经略微的上升了？但马祖跟金门的天气形态来说，现在是多云时晴，澎湖云层量多。那台湾本岛部分呢，北部地区现在有飘一点雨，最主要在台北东边的部分气温还是偏凉。东半部地区现在22度，云多。中部南部的话天气晴朗，你可以看到29度。那我们接着就来看到卫星云图了。云图上面我们可以注意到，台湾上空最重要就是北方的冷高压东移之下带进来微弱的东北风。那太平洋面上呢，就有形成了一个轻度台风。但这个台风呢，系统呢，对我们台湾或者是对日本都没有影响，因为它未来会逐渐缓慢的往北的方向移动，大约到达日本东方的远洋海面的时候，就会减弱成为低压了。不过我们的天气呢，随着北方的冷高压系统已经开始逐渐的东移了，所以风场吹为东北东风进来。第一个，海面的风浪略微转小。第二个呢，温度状况白天略微上升。那天气形态来说呢，在北部跟东半部地区，今天是雨后转为多云的天气。那到了明天的时候呢，整个高压进入到日本的南方，我们的风向开始变为偏东风，温度上升的幅度会变得更为明显。那两天的时间在周二跟周三，但到了礼拜四下午以后，西北地区的冷高压系统再度下来，再度带进来东北风。但下一股的东北风水比较偏少，因为华南没有水汽带东移，所以只有在东北角地。地区跟东半部地区会有一点点零星的短暂雨，在周四以后。那我们来看到地面天气图了，地面图上可以看到北方的冷高压系统已经逐渐东移了。那另外呢，台风系统未来的话，它逐渐的缓慢的朝着北的方向移动。那我们就来看看现在目前的路径前视图了。前视图上可以看到，未来它逐渐朝北之后转东北方向，加速的远离。那对于日本没有影响，对我们台湾也没有影响。但我们的天气到礼拜四以后，东北季风再那么一吹下来，温度又是明显的感觉偏凉的状况。来看看今天下午到明天的温度了。温度形态来说，在早晚仍然偏凉，骑车的朋友要注意。中午的温度是偏舒适偏暖，这是明天中午的高温哦，可以到26、28度。中部地区的日夜温差很明显，南部地区中午暖，早晚天气骑车要保暖。东半部地区云层早晚偏多，外岛地区的天气在早晚是偏凉。提醒您，天气形态来说，早出晚归的话天气凉，骑车的朋友穿着要注意。